老婆，我觉得咱们就买那个双门大冰箱啊，就是那个容量大，就是能放好多东西呢。嗨，你懂啥呀？双门冰箱多丑啊！而且占地方，咱们买那个三门的嘛，就是分区就更合理。三门的好是好，但是贵啊，就是咱们得省着点花钱呢。就知道省钱，买个好冰箱就能用很久呢，这就叫长远投资。可是咱们也不需要那么多功能啊，双门的这个冷藏、冷冻就够用了。这个，你就知道冷藏、冷冻，然后三门的还有变温区呢，就可以放些特殊的食材。然后，特殊食材能有多少啊？咱又不是天天吃那些。你这个人怎么这么没追求呢？有了变温区，这个生活质量都能提高啊。我看是花冤枉钱吧。双门冰箱的冷冻效果也很好啊。好什么好？三门冰箱的保鲜功能更强，水果放里面好几天都不会坏。咱们可以勤买点水果，不用放那么久啊。你这想法真奇怪啊！冰箱不就是为了方便储存食物的吗？我就是觉得双门的性价比高，简简单单的多好呀。你根本不懂生活，三门冰箱才是现代家庭的首选。